大家好，我是 Demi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在一个美妆的一个网站买的东西，那是 Beautylish 的网站。它没有像 Sephora 那么多品牌，但是它里面有一些品牌是我蛮喜欢的。那我之前考虑很久都没有下定，但我这次放手一搏下定了。那它这个 shipping 超快的。我大概礼拜三下的订单，然后他礼拜四的一早就寄出来，而且他是用 FedEx 寄的一般的那种就是 package 都是用比如说 UPS， 然后有的也都没有那种就是可以追踪的号码。那我就是用这个我觉得超快，所以我很推荐大家就是可以在这个网站订看。那这是我这次买的东西。那它这个包装纸你看好美哦。它是用 Natasha Denona 的眼影盘作为背景嘛，作为包装纸。那这个品牌我也很想要试试看很久，但它之前就是有一个很大一盘那种200多块美金，然后有一些颜色我也不会用到，所以我就没有买。那我这次有买了它的5色眼影盘，那我想要来试试看，因为很多国外的部落客都超推这个 Natasha Denona 的眼影的。那我们就来看看我今天买了什么东西，迫不及待跟你们分享，因为我很想要赶快用，而且我超想要摸一下里面就是我买的那些东西的质地。好，再分享给大家看哦。你看它会寄这种卡耶。就是国外的，就是美妆网站，通常就是他们只要就是寄东西，都会写一些就是这种像明信片的东西，那都是手写哦。对，因为我买了一个 Anastasia Beverly Hills 的一个眼影盘，然后它这张卡片上面就写 Hope you enjoy Anastasia's new palette and see you again. Good 。好，那就来看看。你看我买这么多，其实也没有很多啦。我最主要这次最想要买的就是我找一下哟，是你看它的 packaging 就包的很美，也不是很美，就是很有 feel 啦，就是不会让你觉得他们是乱丢进来的感觉。那我来打开。刚刚那是第一袋，那还有一个第2小袋。好，那我一起打开，才不会浪费时间在拆这些包装。你看，好讨厌开包装，每次都超难开的。好开好久哦，等我一下哦。好，那我这次最主要是想要买这一盘。是 Anastasia Beverly Hills 的 Modern Renaissance， 是这样念吗？我不太会，因为外国人都是有很多不同种念法。那我们就先来看一下。你看，哇，质感好好哦。它是一个绒布的感觉。那他们家的眼影盘都是就是这样长条。那我打开给大家看。太美了吧！你看，笔掉下来，你看。那它有附一支双头的笔，但是通常附的这些刷子我都不太会用，因为我自己就有一些还蛮多刷子的。那你们看，我超爱这种色调的，你看有这种桃红，然后有这种暖色系，然后该有的这些，就是这底部就是压眼皮的这些颜色都有。你看，那我现在来试一下它的质地给你们看，是这个好了，是这个，看得出来哇，超 creamy 的。我现在试下手给大家看。我刚刚才轻轻的点在上面而已，你们看，好，质地也太好了吧，而且好 creamy 哦。
他们家的眼影就是也有卖，就是单颗，但是我觉得单价都有点太高了，就一颗大概要10几块。那我觉得他们每次出的这种彩盘，就是还蛮值得的，就是因为就是很多颜色，然后价钱也不会太贵，不会像你买单颗那样那么的贵。那你看这个颜色非常适合现在的天气耶，超美的。你们会想要用就是看这盘做一个化妆的影片吗？如果想要的话，就可以在留言跟我说。好，哦，好美哦，好兴奋哦，好想用哦，好想现在就用。可是我现在有带妆，看得出来吗？好，那我们现在看另外一个东西。这个是这个是 Viseart， 有人念 Viseart， 也有人念 Visart， 但我也不知道怎么念。那这个也是一个蛮贵的眼影，它之前有出就是很多盘，有12个颜色是一盘，那一盘要80几块，我觉得有点太贵，我也买不下。那它这次就很贴心，非常的好，就出了一个这种6色的，哦，是不是也很美？我又想要拿，就是想说那就买这种6色回来试试看，如果真的很好用的话，我再考虑要不要买那12色的。好。你看，这是6个颜色，有3个雾面的，3个亮面的。那我现在来就是也试给大家看。它的这个眼影摸起来有一点硬硬的，没有像刚那个 Anastasia Beverly Hills 那个那么软。那其实眼影有软硬都有好有坏，有就是会太软，就是会容易就是颜色下太重，因为你不知道它会有那个笔刷不知道会沾多少起来。那这种硬的也有好处，就是你可以知道就是它到底有哪些颜色。我在讲什么？好，看这个是雾面，这3个是亮面的，我也是画在这边给大家看。Oh my god！ 你们有看到吗？也太美太显色了吧！我刚才轻轻的碰一点点而已，好扯哦。而且不太会晕的感觉，你看好美哦，太美了。那我可能会考虑买其他颜色。那这个6色的眼影的这个 Visart， 它有出3个颜色。那我是买这个比较暖的这种大地色，我就很喜欢大地色啊，因为而且亚洲人也是比较适合这种大地色。如果买太奇怪的颜色，就是也不会太实用，所以这个不错。好，那我们现在来看另外一个东西。我总共买了1、2、3、4、5样东西。它就是这个 Beautylish 的网站，就是超过100块美金就不用运费，那还是有一点税，但是我觉得是合理的价格这样子，而且速度又这么快，用 FedEx， 我觉得很值得嘛。其他另外剩下3个产品都是Natasha Denona 的产品。我买了一个腮红，一个打亮的，还有一个5色眼影盘。好，那我们先来看看这个 Blush Duo， 就是有2个颜色在里面的腮红。好兴奋哦！这品牌真的是超多人在推的，不管是国外还是台湾，就是很多女生都蛮爱这个牌子，所以你看很美耶，有没有？而且是蛮 sturdy 的，就是不会感觉很便宜。对，好，打开一下，哇，好美哦！你们看到吗？这是有一点带一点亮粉，那这个是纯雾面的。那很多人都说这个 Natasha Denona 的腮红有一个很香的味道，闻一下。但是我觉得还好，很香，是我可以接受的。好，那我现在来试色给大家看，看到吗？给大家看，很美耶！现在夏天好适合这种粉粉嫩嫩的，可爱，没有雷，太好了！这次的没有东西很雷。然后这个镜子也是蛮大片的，可以就是如果你带出门也是可以这样顺便照一下，然后补妆。
喜欢这个好，但我都还没有用过，之后再跟你们 update 一次，就是我买这些产品用在脸上的感觉。好，第二个是 Natasha Denona 的 Glow， 这叫什么 All Over Glow Face and Body Shimmering Powder， 就是你可以擦在脸上，或者擦在当打亮，或是装在身体上。但通常我都不会打在身体上面，但外国人很喜欢打在身体上面，因为他们很喜欢修容啊，然后 self tan 啊什么的。对，这个的包装是比较就是有镜面的感觉，但是这个的包装摸起来比较没有这个腮红有质感。好，还是打开来看，看到吗？这个是它这个highlight 有3个色调，一个是有3个色调是 light medium， 还有 deep skin tone 还之类的。我就是买最亮最白的那个。那我现在试给大家看。看到吗？好，这试在手上给我看，很亮哎，它不像一般的打亮有那么的怎么讲？你看这样就还蛮美的。好，那我试一点在脸上好了。有吗？看得出来吗？有欸，有一点那样。这种是比较低调的，打亮。那有时候我也很喜欢那种非常，就是你可以从外太空直接看到我的，就是打亮。但这种还蛮不错，就比较不那么高调，也不那么低调的那种打亮。不错不错。好，现在是最后一个重头戏，就是我一直非常想要的 Natasha Denona 的眼影盘。好，我们来看看。我买的是类似，这个是palette 第二个 palette。好，我来打开。哈，这个包装不好，因为我记得这个眼影盘要40到50块的美金。那你看，就是它这个摸起来就很便宜的感觉。其他这2个东西都还不错，算还蛮有质感。但是这个我不喜欢，很多人都反映这个质感看起来不好。好，而且这是什么意思？你留这块，然后没有附一个刷子，那留这个到底要冲啥？好，先给大家近看一下这5个颜色，听说超美，我赶快试在手上。好，一样试在手上。我发誓，我只有轻轻的摸而已。你看，这么显色耶，扯，好扯，好扯哦！天哪，难怪大家都觉得可以，难怪大家都觉得这个包装可以。没关系，就是因为里面眼影质地这么厉害，真的超美的。好，那今天呢，希望大家会喜欢我分享这些新买的东西。那如果大家有想要看哪一个，特别看哪一个眼影盘做的不太专业的化妆教学，可以在下面跟我说。就是买了这5样，这个。然后这个打亮，还有 Visor 的6色眼影跟那个腮红，好开心，好开心。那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。那我以后我不会那么常买这些东西啊，因为毕竟也是一笔花费，就是这都是我自己喜欢的，也没就是对啊，就是想要偶尔拿，就是自己赚的钱来。就是犒赏一下自己。好，那希望大家会喜欢今天的影片喽，拜拜。